那到底什么叫罗圈腿？全军出击！离我好阴影！一级学个啥呢？学个艺吧。走吧，学个艺。学医救不救得了队友？学医救不救得了队友？学医，学医，死！漂亮女枪。哎，不追了，不追了，给你扛下走。我都没掉血，他俩根本就不打我。这家伙，连我的骸骨镀层都没打下来，我跟你们说，根本就不理我，你知道吗？太狂，在狂妄，我可不好野，我告诉你，车没补着，我看见了，不如让我补了这。我看谁还敢狂妄。溜了吧，要我说，这波不太好打呀，要硬打的话，了解。来，哎呦我！这撸钩子居然把我抡死了，再加把劲儿，再来个小反甲。这波没玩好啊，这波没玩好，这波有点狂了。其实我感觉这随时抡不死我，把我抡死了。一换一，一换一，一般般吧。我来个一闪，直接把这 ADC 给杀了。这一波啊，我们直接来个一闪，一闪而过呀。这 ADC 居然不过来，不过来就算了。艾克应该去打蛤蟆去了吧？那我出发了。呀，我就想问一个事儿啊，为什么这一闪失败了？为什么？不应该呀。哎，打不着呀，这怎么死的呀？哎，我 W 剑阵都开出来了，为啥死了呀？这一闪这么费劲吗？不应该呀。
闪过头了，要碰到人才行。那有啥用啊？这腰子，我们意念合一。越塔来。啊！死死吧，没关系。一换一，我们血赚。这 ADC 塔下收不着兵。再加把劲儿。要步步为营，人头我拿了也没多赚，我拿了我又啊，怎么不赚呢？赚的，吃个车，直接杀锤石来。你呀，就往人家那个里边闪呢。啊！那有大怎么早不放大呢？来个日炎吧。刚有个兄弟甚说甚至后边背的是什么，是 JDB 是什么玩意儿 JDB， 这不是小刀吗？我今天给你来个小刀拉屁股，让你开开眼儿。锤石是吧？研发出生命。金身。这怎么办？哎，这艾克怎么一直往下跑啊？要平衡，大 ADC 吧呢？哎，这女枪怎么不放大招啊？看好啊！现在我们有大招。慈悲渡魂落。
真的，这女签怎么从来不放大呀？那大招是没空了是吧？你我嘲讽住你直接啊，哈哈哈哈，不就完了吗？给个大，你给我打死他，漂亮瑞文。哎呦我瑞文，我给你来个炮车吧。好阴影，帮他收一下上路的塔皮。好的，我们意念合一。1650，差点钱呢，我们还得蹭点啊，给他插个眼儿吧。看看这冰机吧，来来来来来，我直接闪现意，我也不意闪了，我也不整那些骚操作，好吧，打他蛋，给你了。我说实话，这蜘蛛是真不太行。有点疼啊，这，哎呦，这么痛！哎呀，这波有点狂妄了啊！哎，这装备有点好啊。你进塔搁那打呀？他也没啥技能，这乱配进了呀？你在装什么？那玩妖这不就得嘲讽人吗？只能说我们有点狂妄了，但是并不是我们有点装。那锤石在塔下，我不干他啊！你是你，你能忍得了这锤石？这锤石搁塔下跟我这么狂，我能让他狂下去吗？我肯定不能让他狂下去啊！他一个下路的臭弟弟，算了。别去来呀，那女枪也不来，他也不来。那我出发了。An enemy has been slain. 嘎住了。我们意念合一，这什么意思？嘎住了，开龙啊！那冰机都死了，开龙！呀，哎呀，这鳄鱼点信不是鳄鱼啊，这瑞文点信号，我没瞅着，怎么不点信号呢？没的声音，跟他说一下子啊，
这咱就别救了，救不了。算了，小舅一走吧。还行。我看我是主 E 呀、啊，还是主 W？ 副 E 吧，副 E 好一点。哦呦，漂亮啊，大头儿子！我给你左边插个眼儿。早点啊，嘲讽应该能全杀。刚才他旁边都没人，我怕我传过去，我直接死那儿了得。来来来来，完了。完了，快跑！嗯、哎呦我鸡，打他蛋！漂亮！步伐要平衡。快来快来，大头！哎，给你吃一个炮车。马上。我们应该现在需要一个水银骸了，去把水银骸吃出了。这腰子这手怎么这样走呢？我觉得我现在应该去单带单带了。嗯，在我们有大招的时候，我觉得我们应该去单带单带。我跟这队友正面团呢，是我觉得没啥意义。保护一下我们家的 ADC 也是可以的。我就插眼儿的啊！真的，你们见没见过这个女枪开过大招？没见过吧？我也没见过。你咋的呀？嗯，什么意思呢？这锤石啊，这锤石真是有点不怕死，我一看，哎呦，我一闪成功了，我赶紧慈悲渡魂落，没事，他平 A 失效，往我这儿走。快跑，这女枪可救不了。漂亮。哎呦，有点疼。哎呀，没打到炮车。
这波还能打不？峡谷先锋搁下路呢啊，我们家的呀，那算了吧，回家了。小龙打了，那我出发了。我这腰子不经常玩，凑合看吧。关键我那蜘蛛也没了，别的辅助我也不想玩，我寻思整个腰子吧呢，就整了个腰子，凑合看吧。有些E啊，可能会E不太准，但这也属于正常现象。变蛋了，打到蛋。哎呀，这不打的减速 ADC， 快跑女枪，我已经给锤石给你嘲讽住了啊。好锤石，这锤石都死九把了，啥也不怕呀，这锤石。我们可以尝试大龙，因为锤石没活，锤石没活，他们家就没有眼儿。直接打就可以了，对面没有视野的。这边大龙直接拿下。这大头完全不像一个被单杀了的人，真的。那大头玩的还可以。我们意念合一。这也没法上啊。呀，我看你多少眼儿啊！完了，他这还有一个眼儿，有没有扫描？给我扫一下子。可以越啊！随时先跑了，没关系，我们闪现一手，给大，还是死了，那没办法了，兄弟，尽力了。真的是尽力了。他们家一个没死，俺们家死了一个哈，一个没死，确实有点难受啊。行了，高地掉了就行了呀，我说。瑞文怎么那啥了呢？瑞文算什么玩意儿呢？啊，瑞文说退一下，他说退一下的，退就退吧。
伤。我们得过来，他们俩控制不一定够。呀，这艾克居然不想着过来拿龙，算了，不拿拉倒，爱拿不拿。哇，嘲讽住刷 ADC。哎，减速。哎呀，这有个鸡，这有个鸡，打蛋。这居然有一只鸡。回家投降了。我的刀暴露了，我的刀不可能暴露，我的刀在哪儿？